谢议员的意思是说，要科也要科上柯文哲、没有了。怎么就可以一个一般的建筑师事务所？这个是真的不公平的。台北市市政府的财产不是要让他去增长他自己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历史定位也好，或者他的知名度。市长，你认为安尼对不对？对，这个我们这个要规范的，我觉得这个。而且哦，市长，我建议啦，不是说抓包就要做，不抓包就不做。我觉得这种态度是不对。跟你讲这个问题，它是一而再再而三，它是累犯，它不是单次犯。所以我干妈公，你应该要强制的下去规，或许101的工程，101的那个条款可以制裁他。或许建筑师事务所，我们的建筑法规里面，我不晓得建管处这个地方管不管得到。建筑师是营建科在管，所以有没有我不知道，你要去想。因为你柯文哲的智商是157，你可以想出一个方式吧。有了，我们有建立那个刚才这个副局长报告，我们那个就是那个不良厂商有一个黑名单的那个 database。也建议局市长哦，不要说抓到了就要改啊，不抓到就不改，不要有这种心态了，好不好？好，那其他先请回，时间暂停。市长，台北市的都更，台北市的都更，其实你来了以后进步了很多，也往前推了很多。但是以下这个案子，我要跟你探讨一下。来，下一张。这是在建国南北路跟长春路口的一个都更范围，中间还有一条现有巷道，你看有无？好，下一个就是这样子，右边、左边的黄色加上中间那个道路，全部要一起都更。好，下一件，盖好的房子是这样子，有水不？还不错，很漂亮，对不对？都更很棒，而且建造也在取得了。所有的都市更新的一个程序全部都完备了，也都审核通过了，也没有钉子户，很棒。来下一张。启定，你看到黄色的部分了没有？黄色的部分就是我们公家的分配的楼层数，在第13楼、14楼那边。13楼这个地方，黄色的部分。然后呢，有比较深色的灰色的部分是私有地主分配，那实质者分配是蓝色的。好，下一页。这个都更前后走了16年。市长，这问题出在哪里？市长啊，你看一下。16年，但是这个都更不盖了，都核定哦，没有钉子户哦，不盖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刚才前一页，黄色的部分是公家的土地，公家的土地原则上是中央的国有财产署的，国有财产署分配回去以后有2个条件，第一个问地方的主管机关，也就是市政府，你有没有需要无偿拨用？无偿拨用哦，很棒，对不对？不可能。但是无偿拨用的前提之下，必须要请台北市政府要去跟所有的住户区分所有权人开会，跟他们说明，得到一个答案。那答案回来咯，下一页。16年，下一页。这个是地主所有的联署，包括分配的人，除了台北市政府国有财产署的24%，其他76%全部都不同意你们进驻。不同意给你们来使用作为公宅使用。下一页。上一页。启定。那你们也去开了会了，所有的地主有要求你们说不可以，我们不希望你进来。第一，管理可能有问题；第二，我好不容易都更那个地方整合了，我等了16年都更了，我希望我们真的是纯住户，而不要出租，也合理嘛，对不对？结果呢，你们台北市政府有去跟地主谈了，那地主完全反对联署在这个地方，但是国有财产署有要求一件事情，当你们的会议结论传给国有财产署的时候，你们回答了一句话，要不要让我无偿拨用是你国有财产署的问题。
可是市长，这个案子现在实施者不做了，因为地主跟他讲，如果是这样子，那我们不盖了，我们宁可做废掉，重新走，再走16年也没关系。市长，那边他处理。这个通常我们像这种房子怎么看都不会是拿去当公宅用啊，因为这个这个超过房租超过3万了。一般还是拿去卖掉为主的，我不晓得。但是国有财产署如果说你今天没有要无偿拨用，它是公开标售，把钱回归到中央政府，跟你没有关系。所有的里面公有的房子，台北市政府只有1户啊，干他一间，其他东西国有财产署。所以这个问题你要解决啊，不然这个都跟死掉了啊。好吧，那就是林户的事了。我在想，如果很贵，大概我们不会拿去当公宅，因为那个公宅还是我们当时就说超过3万的话，原则上是标售啊，月租超过3万。但是重点是无偿。这个林户去处理。我们来协调，我们看看今晚。我感觉这个要有一个问题，要么你让他盖，要么你就直接跟他讲，那就不要盖，因为你要作为公宅使用，他无偿拨用，他就不盖了。实施者不愿意进去啊。而且你的楼层数还是高楼层呢。对不对？对。那很奇怪啊！如果你今天是独栋的电梯，独立的产权，那也 OK， 你改你去动。如果能够分得清楚的话，也许住进的人就比较容易接受。所以副市长，这个案子我跟都发局讲了很久了，可是我不知道怎么办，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办，也无可奈何。我叫林路去处理。可以了都跟已经都跑完了执照，大家一起。问题现在盖不下去啊。我们来协调国宅。是因为你们想要做公宅啊，盖不下去啊。我们来协调国宅署来跟他看看。这个每一户应该租金很贵。副市长，我告诉你，这不是国有财产署的问题。国有财产署是问你们要不要无偿拨用，当然你们说可以，但前提要先跟地主开会，地主的反弹是完全不要。那你们说，那跟我市政府没有关系啊？除非国有财产署说不给我，起码卡在家，别安弄。副市长，我相信你的智慧，那要么就让他盖，要么就让他死，没关系，一翻两瞪眼。但我希望你们跟都发局之间赶快做一个结论出来，好不好？10人年过啊！我们也觉得这个太可惜了。那1个月可不可以？可以。好，谢谢。给我1个月时间，我们来整合一下，然后再跟市长再跟你。好，谢谢。时间暂停，副市长跟处长先请问。市长，看一下，不是有？对了，那个有专案报告在处理，那个好像是消防局在。没关系。市长，我要跟你讲的，第2章这一章是台北市政府的脸书，总共有7600多个人看分享。好，那下一章。你后来贴到你的脸书，有1万多个人分享，很棒。我代表所有的小朋友的家长，在这边跟你致上12万分的谢意。因为我的建议你听到了。我们还有推广计划，谢谢。所以我代表所有全台北市的家长跟你说谢谢。你看看你的脸书上面的留言。下一张，我帮你框起来了，几乎100%都在称赞你这个动作，而且非常感动，代表我提议你的，你做到了，非常感谢。不过你嘛做不要做人。明天才要开记者会啊！我感觉市长你嘛做不要做人我给你建议几啊年，结果你的脸书写不会写说有议员建议，主头到尾拢是你收割后面。对啊，应该写洪建议。无采我开这点时间，对啊，你嘛也要做一下人呢。催生子不是，我们还有这个还有整套的，还有那个学校的，还有明天要。后面是开玩笑，真的要代表家长跟你说谢谢。明天还有记者会。对。还有那个表演，还有那个我会陪你去。虽然我们2个现在是对手，但是我会陪你去，因为为了公共的一个安全，好不好？市长，好，真的谢谢你听到了我的声音，听到了我的建议。好，下一张。市长，你5月18的，你看一下。对，很棒星光站起来。星光那个对。好，下一张。有水这清气的对吧？对。没歹，谢谢。来下一张。哇，很漂亮，很干净。哇，真的不错。我们的厕所真的很漂亮，这个厕所
但是这个厕所是哪里，你知道吗？这在日本。好，日本啊，有水不？来，比照刚才柯市长的第一个跟我们身心障碍人士一起拍的那一张，都很漂亮，对不对？好，再下到我们下一张，起定。我在今年的时间有跟你咨询到，2017的12月跟2018的6月，一个针对我们的老人家孤楼背起来棒赛无在条棒，蹲本寿无法度通蹲，希望你去做一个设备的调整。可是我看一看是没有什么调整啊。2018，我针对公厕的卫生厕所的问题，我也对你提出咨询过，那结果我的感觉也是没有答案啊。来，我们看下一张。内政部的男女的马桶数比例1:5，台北市政府的男女比例是1:3以上。我们的标准比较低，但是我帮你做过了，我们的公厕里面只有1:1.87。时间暂停了，你哪来生手机啊？我在看这个要怎么处理。不啦，我今麦咧即顺你小尊重我，我在刚想到明天那个记者会的时间。我一年嘛才会使问你80分钟尔，你要占我的时间。市长，台北市政府的公厕1:1.87啦。我们的公厕，台北市政府要求1:3，可是你的公厕只有1:1.87，你袂感觉伤少吗？说女生还要再增1:5，就是女生还要再增加的意思。我不知道你要怎么增加，但是这个东西数据就很清楚的。环保局也好，任何公共设施啊，其实你的比例是不够，你是不尊重女性的。好吧，这个我想是这样的，我们要定一个全府的规定那慢慢就是没关系，分批去处理。你别那该紧，你该紧。我希望我能连任。那如果你也连任，我还是会问你这个问题。这个是环保局管的还是？好，下一页。市长。好。来看一下，这个有水不？哇，这哪一个公厕啊？台北的某特优公厕哦。下一张。台北市的环保局裁罚过的，他说每个单位他们自行裁罚，脏的。102年到107年，总共6年年度只罚了12件，也就是1年只有罚2件。刚才那个厕所，市长有水无？厕所是还好，但是那个怎么乱丢东西好，下一张。那个叫做亲子友善厕所，来，这个来看一下影片。不要玩手机了啦，看一下啦啊。这是我们的亲子友善厕所。啊，鸟喂啊！这能用吗？会不会漏水？停，看照片。市长，这若坐落倒去要算啥啊？奇怪，这议员是不是可以给我们地点？我们可以请为什么每次都要我们给你地？我随便去找公厕，叫助理去绕几个公厕就找到了呢。对，因为就这个部分来讲，我们会折成公厕的这个管理单位啊，应该就是说这些马桶有破损，要赶快换。管理单位就是你自己啊。这是夜市的厕所是很来下一个，不晓得。下一张，亲子友善厕所。这个东西是如何提升公厕品质，这些种种的问题啦。只是市长跟你讲啊，这盖也没有任何的一个效果。来看一下，日本补助汰换蹲式马桶。迎接东京奥运，人家刚才那个厕所都要补助重新做了哦。为了是什么？为了是什么？为了要让老人家比较方便。刚才我给你看的第一张很漂亮的厕所，来下一张。市长，这是你讲过的话。台北市有能力办奥运，哇！你刚才一种本寿什么要办奥运？你不是说一个地方的建设繁荣与否要从厕所看吗？这句话是你告诉所有台北市民的。好，这有闹亏啊无啊？对啊，你上一次有一个那个市场的厕所更脏了，对啊，我们要厕所还要再改进呢。
可是我跟你咨询了1年半了，1年多了也没有消息啊。好，我们把它变成一个建筑规范好了。建筑规范，那新盖的不用建筑规范了。你这旧的怎么处理啊？唉，旧的就是，你意思是旧的我们汰换了。这个就是因为过去在50年代、60年代，我们有收到一些厕所，那厕所现在如果还有一些在使用中啊，那么有这一些破损的情况，我们会来进行修缮。这位是谁？是范议员，我是社会局。你上来也不用跟议长敬礼，你就直接走上来。你是哪一局？我社会局。你社会局我刚好叫你起来。我把这个资料给。那这个厕所是这样的，新的要规范容易啊，如果旧的要去换掉的话，哇，这要花很多钱呢。其实亲子友善厕所这样子，我是觉得亲子友善厕所除了脏以外，物件搁要歹，人坐去跋倒，搁来申请国赔，再搁来开记者会来拍你柯文哲，来拍你台北市政府。就是各位议员，我们今年会针对这个信义的7号跟8号厕所，还有大安的6到8号的公厕会来进行一个修缮市长，现在的柯文哲是刀枪不入啊，但是有些东西在你的能力范围内还是要做。好，这样好了，这公厕要一个整体的。因为是这样的，新的都容易了，新的规范。那你说旧的要去换，那这真的就要专案。其实我洪建议还是针对就是老人家，上次跟你讲说，老人家旧式的马桶蹲下去，你要站起来，他根本没办法站。可是你增加扶手，你告诉我你增加了几个厕所？你回答我，你增加了几个厕所？从上次去年12月咨询你到现在，老人家还是爬不起来呀。好。如果说你真的对老人政策长期的福利有在做，我不知道是环保局或是警察局或者是所谓的停管处，你老人家蹲下去排不起来，你说你重视到现在，我没感觉到你重视啊。给议员报告，就是针对这个蹲式马桶的这个部分，在之前就已经有要求，就是必须要装倒梯的扶手，这会必须要求谁呀？要求公厕的这一个权责单位，公厕都是谁在管理呀？公厕的就是他的所有权的那个单位。所有权有那么多单位，比如说市政大楼就是公管中心，我们就会去要求他。那你要求他们有没有做？你有没有去查？这个是必须要的。可是你没有查，你也不知道数据啊。我们有，我们可以数据出来，你数据出来，可是问题是数据的东西，你到底有多少真的去安装啊？这就安装倒梯扶手这个部分，因为这个从前市府时代就有规定跟要求，前市府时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这里都有前市府时代如果真的有做，我洪建议这个去年的年底会期就不用再问。这样好了，这个公厕我们来定个那个再体检一次。不啦，市长，你嘛会老，我嘛会老啦。好，我们。这个物件是互人一个，其实老大人1500块，你买花我是无意见。但是我是感觉啦，这个物件爱做啦。好，最后面我在这边跟议长报告一下，议长，我可不可以要求提供一个资料，也就是我们熊站本来编列了250万的预算，后来不够，还跟市长要了第2预备金，到现在的明细我都一直拿不到。那是不是可以请市长或者是议长裁示，我们到现在还拿不到这样的一个支出预算？这个没问题吧？由那个他来答复好不好？这个应该都可以。是跟议员报告，确实议员有跟我们要这样的资料。那我们在执行中已经把经费明细它有稍微腾出来，那是不是事后我们立刻送上给议员办公室这边？局长，我应该跟你讲，这个金额只有几百万，它的明细没有那么复杂，也不用那么久的时间。是。那也不是大约的明细定出来，应该很仔细的，你用了哪些钱？是熊赞大家都喜欢，我也非常喜欢。但熊赞的钱用在哪里，是很多人在关心。对，熊赞等同于柯文哲，应该让大家更清楚的来了解。没问题，我们会照议员这个部分，我们会有一个比较详细的。熊赞是柯文哲创造出来的，对不对？所以你
什么时候可以把资料给我？马上。我们现在立刻请同仁把这个资料送到议员办公室。好，时间暂停。谢谢。那议员是不是容我跟你报告一下？刚刚您询问的，就是到103年11月30号为止啊，台北市政府里面蹲式厕所6440间，可以装设倒梯扶手的是45660都已经装了。决定了，你私底下再跟我报告。现在是阮议员的时间。不好意思，好不好？谢谢。谢谢。请另外跳没？还有，剩个4分钟。我看你还有点倦容，不过。